建议刚毅以后动作都这么出啊，不同的皮肤会发出来不同的音效。红小豆、水波蛋、东东羊，还有机甲皮肤。有人上当了没？有的话我就去忽悠蛋搭子了。1 hour later。啊，拉希哥说不同的皮肤会有不同的音效，我这换了好几款皮肤也没变声啊。奶飞，你在玩新动作的音效吗？怎么样，是不是很好玩？特别是机甲皮肤的音效，听起来好有质感啊！哈哈，对呀，我也觉得这个机甲皮的音效非常好玩。麻薯肯定也不知道呢，我们去找他一起玩怎么样？对呀，他肯定也不知道，我们去找他。你们俩这是什么啊？那 play 吗？你没听到我俩做一样的动作，但是有不一样的音效吗？对啊，刚毅的新动作，不同的皮肤会发出来不同的音效。有声音吗？我压根没听到啊，但是他俩说都有，听到呀。你别说，范德西的机甲皮肤音效听着还挺有质感的，我也不知道哪听来的质感。那这个呢？圣翼天使像不像玻璃被碰撞的声音？像。这个水波蛋像，东东羊像，闲话上水璎珞像。行吧，原来就我一个人听不到这个动作的声音，你们都能听到啊？你不是说这动作有声音的吗，潇洒哥？自己又说听不到？确实听不到啊，别人跟我说做这动作有不同的音效。哈哈哈，那还等什么？麻薯，我在。怎么？你们俩要干嘛？知道该怎么做吗？知道。别，我错了还不行吗？先买了毛蛋还不知道，快去征服他。对。